芒果放冰箱会冻伤，热带水果的冷藏叛变。把芒果塞进冰箱保鲜，热带水果正用自毁式抗议报复你的无知。芒果、香蕉这类热带选手天生怕冷，地狱时就会启动自杀程序，果皮发黑，果肉僵硬，连甜度都直线下降。正确保存法是果报纸放阴凉处，熟透的芒果可用保鲜膜包住果蒂，减缓乙烯气体释放。水果贩子透露秘籍：和苹果放一起能催熟，但距离保持10公分以上防过熟暴击。最扎心的是冷冻芒果肉，加点柠檬汁再冰，解冻后做冰沙比网红店还浓郁。网友哀嚎：原来我之前吃的都是芒果僵尸。